我叫张洪亮，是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平定沙记者记的代表性传承人，从事这个行业呢是36年了，这一辈子呢是要和这个陶瓷沙器相伴终生的。平定沙器呢，主要呢就是说煎药不变性，煮饭不变色，炖肉不变味，以药锅砂锅为主。所以说沙器呢也在咱中国呢也是响彻了大江南北。其实这么多年我们遇到的最大的困惑呢就是传承人的问题。传承人呢第一是不好培养，他需要大量的时间。第二是什么呢？现在就是年轻人愿意从事这个行业的越来越少。尽管说现在我也带着几个徒弟，但是呢应该说我们的传承呢还是远远不够。今年呢我们就是走了校企合作，学生呢进入工厂，我们呢进入课堂，这种互动式的让孩子们呢通过自己的亲身体验喜欢沙器，然后呢想办法的去传承。后继有人呢才是传承的根本。